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3月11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27篇，创世纪第14章17到24节，腓立比书第3章17到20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经文主题是主的祝福。曾经在每日读经里面跟大家分享过福气这个主题。我们相信每个人对福的看法以及期待都不尽相同，但几乎每一个人都在追求有福气的人生。想想应该是没有人会拒绝福气或是从天上来的祝福吧。大家都在期待福从天降，而不是遇见祸乱祸害。身在困境缺乏中的人们更会期待的福气的降临。因此我们看到每年的过年当中，家家户户的门上总是爱贴上一张倒贴的菱形福字，表示福到。但是基督徒所追求的并不是这一种民间宗教所教导思想的这个福气，而是真正从天而降的福气。这个天从基督教信仰来看，就是上帝所赐的祝福。主的祝福在创世纪第14章的记载当中，我们看到了以色列人的先祖亚伯兰，后来称为亚伯拉罕。他在战争中胜过了敌人基大老马，在归回后得到了撒冷王麦基洗德的祝福。我们话讲到这边，是否我们会觉得奇怪？一位被上帝所呼召的选民之主，竟然还领受了别人的祝福。关于麦基洗德，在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，他是至高者上帝的祭司，他是撒冷王。除了代表他是一位被上帝呼召来成为别人亚伯拉罕的祝福，他是一位跟亚伯兰同盟的一个王，一起打仗。不但如此，他还是至高上帝的祭司。换句话说，在亚伯兰还没有被上帝呼召之前，就已经有人是敬拜上帝的了，是上帝的祭司。另外，我们从新约的观点来看撒冷王，他是一位预表上帝救恩的角色。希伯来书第5章的经文这样提到，他又在另外一处说，你要依照麦基洗德系永远做祭司。耶稣在世的时候，曾经向那位能救他脱离死亡的上帝大声祷告，流泪祈求。因为他谦虚虔诚，上帝听了他的祈求。虽然他是上帝的儿子，仍然从他所受的苦难学习顺服。既然上帝使他达到完全的地步，他就成为所有服从他的人永远
得救的根源。上帝宣布他依照麦基洗德一系做大祭司。麦基洗德所预表的是上帝的拯救，是耶稣基督的职分。再以约翰福音的观点来看，约翰见证了耶稣基督道早已经存在，在约翰之前就已经存在，也在万物受造之前就存在。圣经说，宇宙被造以前，道已经存在，道与上帝同在，道就是上帝。在太初，道就与上帝同在。上帝借着他创造万有，在整个创造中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。所以我们透过麦基洗德的祝福，我们看到了亚伯拉罕他领受的从上帝来的祝福。圣经也记载告诉我们，撒冷王麦基洗德带着饼和酒出来迎接亚伯兰，祝福他说，愿至高者上帝，天地的创造者赐福给亚伯兰，愿那位使你战胜敌人的至高者上帝受颂赞。亚伯兰从夺回来的战利品中拿出1/10，送给麦基洗德。亚伯拉罕与过去一样，他非常看重来自上帝的祝福，而不是看重从人而来的财富。保罗在写给腓立比教会的书信里面也提到了，他甚至要求腓立比教会基督徒要效法他自己的榜样。这个榜样并不是保罗本身，而是保罗如何的认真追求属天的福分为目标，如何的往标杆来直跑，为的是要得到那从上帝而来的奖赏，主的祝福。在昨天的经文里面，保罗已经说到，弟兄姐妹们，我并不认为我已经赢得了这奖赏，我只是专心一件事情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全力追求前面的事。我向着目标直奔，为的是要得到奖赏。这奖赏就是属天的新生命，是上帝借着基督耶稣呼召我去领受的。这就是保罗他所立下的榜样。他劝勉腓立比的基督徒所要效法的。保罗再一次的强调，主的祝福，我们说救恩，才是他追求的标的。他说，然而我们是天上的公民，我们一心等候着我们的救主，就是主耶稣基督从天上降临。今日的基督徒，我们更应当热切的追求这样的祝福，就是主的祝福，这才是我们的终身目标，蒙福的唯一道路。诗篇27篇，上主是我的亮光，我的拯救，我还怕谁呢？
上主是我生命的保障，我有什么好畏惧呢？作恶的人攻击我，仇敌杀害我的时候，他们都半跌不倒。纵使大军围困我，我也不害怕；纵使仇敌袭击我，我仍然要信靠上帝。我向上主求一件事，只有这一件事是我的期望，就是一生一世住在上主的家，在殿宇里瞻仰他的美善，寻求他的引导。我遭遇患难的时候，他庇护我，他使我在他的圣幕里得到平安，把我安置在稳固的磐石上。因此我要胜过周围的仇敌，我要在他的圣殿里欢呼献祭，我要歌唱赞美上主。上主啊，求你垂听我的呼求，求你怜悯我，答应我。你对我说，到我这里来。上主啊，我正要寻找你，求你不要躲开不理我，求你不要发怒赶走你的仆人。你是我的帮助，拯救我的上帝啊，求你不要离弃我。就是我的父母离弃我，上主也要看顾我。上主啊，求你指示我该走的道路。仇敌窥视我，求你引导我走平坦的路。他们用谎言攻击我，恐吓我，求你别让我落在他们手中。我相信在有生之日，我会见到上主的美善。要信靠上主，坚强壮胆，要信靠上主。感谢上帝成为我们的祝福，赐福给我们。恳求上帝让我们懂得珍惜领受你所赏赐的恩典，让我们懂得感恩，也甘心乐意的奉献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